师，晚上好。好，来，各位老师，晚上好。然后我是咱们深师太极的刘佐龙。今天呢，咱们的这个课程呢，已经进行了将近有一半了。那么咱们对于前面的动作呢，咱们拿出这一节课做一个复习。因为你看，大家看到第8节课上面有一个是连珠炮重复的一个动作。那么咱们前面已经用了咱们7节课的时间讲到了连珠炮接白蛇吐信。那么这一节课呢，主要给大家做一个复习，然后再去跟大家做一个互动。因为咱们的课程呢，为了保证每一位老师都能很好的学到新架当中的这个新架2路当中的动作，所以说咱们会不定期的，如果说课程进度可以达到老师们接受的一个范围内，会在中间抽出1到2节课的时间进行一个复习，同时和老师们进行一个互动，然后让老师们在屏幕前，然后把自己的这个关于新架2路的问题打在公屏上，然后咱们在课堂之中给大家解决一下。因为相信大家对这个新架2路还是充满了一个疑问的，因为很多老师在视频当中给我发的作业，然后我平常看的时候也是发现了很多问题。那么首先呢，也是非常喜欢大家这种发问题的一个态度和这个发问题的一个表现，所以说这种习惯是非常好的。没事了就多给自己录一下视频，做一下对比，隔一段时间自己录自己，然后看看以前和现在的动作有什么不一样，然后呢再把视频发给我，然后我给大家去看一下。大家尽量是在群里发，因为我的微信已经加满了，所以说有时候老师们加我微信的时候，我收到那个信息，我点击添加以后是加不上，所以说老师们可以在群里面直接艾特我，然后直接艾特我以后我给大家去看。好，那么咱们这个上课前呢，我先主动提出几个问题。首先第一个还是我们在进行新架2路时腰当胯的一个转换，很多老师还是对于这个新架当中的腰当胯的转换和重心的移动还是弄不清，尤其是对于这种根节起中节推稍节随的这种一个过程，还是体现不到自己的身上，总会把劲力憋到某一个点上。而且新架2路对于咱们大家来说的话，它在发力的动作上很像一些少林拳里面的动作，而且让大家觉得练起来比较困难，尤其是一些小劲儿的转换以及它的发力动作，力量总会有发不出来的这种情况。所以说，那么今天呢，咱们主要给大家抛出2个问题。第一个，我们在进行动作的过程当中，从第一个动作开始给大家进行讲解，如何把你的这个小的领劲儿给它做好，然后咱们每一个动作稍微给它串一下，然后再去给大家去总结每一个发力动作当中，我们如何去把力量给它发好，好不好？所以说我们这一节课呢，相当于说是一个期中复习，然后大家在屏幕的对面，在我讲解的过程当中，随时发出提问，我都会给大家解答。所以说很多老师在上课的时候积极一些，因为我看到很多老师在潜水，就一直看完以后，你有什么问题没有？你不问我也不知道，我也没有办法去针对性的给我们讲解，所以说专门的去给大家留下来一个这样的一节课，或者每个期间会留下一点点这个时间给大家去说，老师有没有什么问题，有问题了抓紧提出来。然后看老师也不说话，不爱说话，所以说今天这节课就是为了启发一下大家，哎，有什么问题抓紧提，我在这儿的时候给大家尽量的都去解决一下，好不好？所以说在这儿呢，先给大家去做个简单的小上课的一个预告，好不好？好，小袁老师晚上好，基西纳曲老师晚上好。应该的，因为大家很多都是喜欢我的上课风格和我上课的一些理论，所以说我也希望能把我知道的知识尽其所有的去给大家讲完，不像一些老师会保留，我尽量是我知无不言，言无不尽，能把全部讲出来的尽量都全部讲出来，好吧？好，那么咱们先进行一个我刚才给大家抛出来的2个问题的一个讲解。第一个，我们在走腰当胯的时候，如何把这个小劲儿领到你的手上？那么还是那样的一个道理，咱们从老架1路经常会说到一句话叫做以身领手，对不对？然后到了老架2路的时候，咱们又抛出了一个新的定理，叫做以手领身。那新架1路也是以身领手，新架2路也叫以手领身。那么为什么他这么说？因为我们在做新架2路或者是老架2路的过程当中，2路它在最早以前叫做炮锤，对不对？它是以手来进行一个方向的改变，
因为咱们的这个拳经里边讲过一句话，叫“纵放屈伸人莫知，猪靠缠软我第一，披打三连得进步”，对不对？那么我们的新架二路和老架二路其实追寻的都是第三句话。第三句话什么？我要进步的时候，那么我的攻击肯定是源源不断的。那么如果等你的身子再到，你的手再到的话，这个过程会慢。就像大家很多看到的这些现代搏击的动作，是不是手的速度都要快于身体的速度，然后身体再进行一个补充，再进行一个这种动作的步伐变形和步伐的转换，对不对？所以说二路当中的动作，它就是以打为主，它告诉你怎么打，然后告诉你在手运动到哪一个地方的时候，身体要顺势的进去，发生一个位移，让你的步伐发生变化以后，让你的每一拳出来，你都很稳，不会出现一打拳手到了身子没到，然后手牵着身子往一边去偏重心，导致你的根节不稳，对不对？因为我在上公开课的时候都给大家讲过一个道理，叫做根节不明，梢节肯定也是不明的。所以说我们在出梢节的时候，以手领身的意思其实就告诉我们什么呢？我们在练习拳法拳术的时候，尤其是二路，你打出的每一拳，那么你的身体在下一步的动作就起到了一个承上启下的作用，来给大家说我的出拳，来给自己练拳的时候，给自己的身体告诉一下，我出拳往前出，那么我的步一定是往前去跟的，所以这个时候才能保持我们身体的一个稳定和中正，不让前倾后仰，对不对？好，那么来把这个话题进入到一个套路当中的一个模拟。首先第一个，咱们打的新架当中的动作，很多老师还方向分不清，那好，带着这节课方向、步伐，还有腰当胯转换以及新架当中的发力，给大家去讲解一下，然后后边的时间留给大家提问题，好不好？好嘞，从第一个动作开始，起势。立身中正，这没什么好说的，咱们练拳时最起码的要求，新架也是一样。好，提腿开步的时候，老架一路的起势。然后当我们双手上领，自然上升，放松下沉。在这儿给大家提个醒，这个动作有两种练习方式。有的老师可以看到，你看一起势一开步以后，手直接领，这种动作也是可以的。因为新架当中这个起势，包括老架当中的这个起势，在最早的时候它是没有的，都是后续咱们中国的国家体育局要求咱们编排套路的过程当中要加上起势和收势，所以太极拳才有了起势和收势，最早的时候是没有的。所以说你的起势可以非常的去按照自己的想法和自己的意愿去进行启动，所以说过程里面主要还是看这个腰当胯的作用。那么从这儿给大家说一下，老架一路和老架二路，包括新架一路、新架二路，他们主要走的是哪里的胯呢？很多老师在运行的过程当中一直搞不明白这个地方，在这儿给大家再去重申一遍。我们在练习的过程当中，你的胯有两种折叠形式，第一种是上下折叠，上下折叠。当我们在屈膝松胯下沉的时候，它说的就是一种上下折叠。这个过程里边，你的腰当是没有向你去合的，没有向你去合的。那么什么时候才发生合呢？当你的身体发生旋转的时候才会去合。因为咱在最早讲老架一路的时候，给大家讲的方法，你从侧面看你是中正的，对不对？那么我们在松胯下沉折叠的过程当中，如果你光折叠你的上下两侧的盆骨和大腿，那你会撅屁股，对不对？会凸臀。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屈膝即可，对不对？一屈膝，身体立马又回到了一个中正。所以这就是你上下松胯之间和腿上的一个运动关系。那么第二个点就是我们的腰胯会向内闭合，腹股沟的位置向内闭合，向外打开。那这个时候看咱们从提膝抬腿，提膝翻胯，就这个动作，其实就已经告诉你了咱们的胯是怎么运作的，对不对？所以我们在一起势一开步的时候，腰胯怎么运转？上下折叠，周身放松，让你的整个力量通过屈膝腰胯的上下折叠，形成了一个尽力朝下走的一个身法的下沉，这个叫屈膝松胯。因为现在很多老师一打屈膝松胯，一起势，咵，那膝盖都扣进去了，他把屈膝松胯想象成了向里去裹。那么什么时候向里去裹？裹的时候，咱们涉及到了第二个腰当胯的知识，向外泛臀。很多老师现在理解的泛臀还是有偏差的，什么意思呢？有的老师在教学，包括在自己练习的过程当中，有一个误差是哪里呢？他们会将泛臀把上下折叠误以为成髋关节向里，就是胯沟、腹股沟这个里边向里内旋，他会把这两个弄混。咱们可以看一下，如果你的
两侧发生内旋的时候，你的臀瓣就是咱们两个屁股蛋子，是不是会向两边掰开，对不对？这个才叫泛臀。然后在这个泛臀打开的前提下，然后你再去进行松胯下沉折叠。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腿，这个时候我站到这儿，微微屈膝，好，我向里折叠，臀瓣是不是掰开了，对不对？然后你这个时候再向下去折叠，你看到没有？你的大腿会自然而然的朝向你的两个脚，再进行一个向膝关节朝向的一个弯曲。所以这个时候你在果当下沉这个过程里面做到了一个屈膝松胯下沉的动作，而且你的臀部还是微微的半臀，你的后腰看注意这个位置，它也是一个看到没有一个直的。这就是很多老师在打完拳以后为啥会给我说腰疼，你知道很多老师打完拳以后说，老师我按照你说了泛臀，泛到最后我腰都是疼的，那就是因为老师们在把这个泛臀腰胯向里裹和上下折叠的这个东西搞混，所以才做不到立身中正的前提，然后臀瓣向两侧打开，泛臀就做不出来了。那么在这个时候，老师们说我怎么样才能知道我自己在泛臀的时候做对了？去不愿拳的时候，你感觉到你的环跳穴发酸发胀，那这个时候就证明你的这个松胯和泛臀用对地方。如果现在打完你的膝盖发胀发紧，然后大腿发胀发紧，腰部发酸，那就做错了一个地方，哪里？没有向里合胯。但是这个合胯很多老师你看这一合不都扣膝了？想想我刚才上一点说了，那结合你扣膝的这一点，你往下屈膝上下进行折叠，是不是自然又把你的腿又蓬开了，对不对？北京著名的一个建筑物，那个中央广播电视台那个大裤衩的那个结构，那个动作就是上面是一个三角，下面是两个柱子在支撑，这个就叫做一个圆裆屈膝的这个腰裆胯的形态。所以我们在模仿什么？我们就是在让自己的腿形成一个那样的一个建筑物的样子。这个时候你才是中正的。而且你看那个建筑物为什么不倒，对不对？为什么不倒？它两根柱子在这撑，然后这边凸出来一大块，它还不倒，因为它很稳。根基是在往下走的这个劲儿，它的结构能是一个支撑它这个建筑物的一个三角形结构。所以说我们的腰裆就要组成一个这样的练拳之中的前提，在这样的一个腰裆前提之下，再进行左右开合、身法旋转的一个变换，明白了吧？好，那么来咱们继续往套路里面进行。好，那来了解了腰裆胯最简单的泛臀屈膝松胯下沉的这个道理以后，我们第二个问题就是老师这些零手的动作到底是怎么做出来的，才能不晃肩不晃手？好，这里面先给大家说一个非常完整的要求。第一个，当我们的腰裆胯左右转换的时候，它是分阴阳，对不对？和咱们第一节课说的很像。当你的左胯相合，它为阴；右胯打开，它为阳。所以这个过程里面，你在左右开合的过程当中，你的这个膝关节，如果你的胯不活，腹股沟这个位置不活，那么很会造成什么样子？看到没有？就会造成这个样子，来回去拧膝。那么我们要做到的心架当中的第一个要求，就是你的胯要足够灵活，才能支持你的身体来进行左右的一个旋转和开合，同时膝盖是始终朝向于脚尖的，对不对？那大家可以看我的身体，当我在左右开合胯的时候，哎，第二个点要求就出来了。你左胯和右胯在进行开合的这个转换过程当中，合左胯下沉，右胯是不是上下折叠配合左胯相合？那合右胯下沉，左胯是不是要配合着上下折叠进行相合，对吧？那么当你的两个胯开到了左边开50%，右边开50%，那你的身体是不是就出现了一个小小的上下起伏，对不对？看到了没有？非常小的一个上下起伏。哎，那这个小上下起伏，这个过程里面就是我们两边形成了相等的一个腰胯开合角，会产生一个向上的力。所以我们的身体和手以及身法的旋转，就是为了体现这个身法有一个轻微的上下起伏的一个小力，你的手才会产生一个向上走圆的动作。那么在这儿为什么说这是容易错的地方？因为很多老师在走这个力圆的时候，拿哪在提？拿肩在提。这个力量本身就是从你的腰胯发出，然后走到你的腰肢以后，
从你的腰肢来进行一个领圆，让你的手产生了一个画圆的动作。那么我们为什么要拿肩膀往上提？对，往肩提，这是很多老师犯的一个错。你看一收，肩膀往上一提溜，肩膀往上提一下，把你的手往上一提，你本身就有一个向上的力了，对不对？你的腰胯产生了一半一半的这个比例以后，你本身就有一个向上的力了。那么如果我们再去提肩，那这个腰胯向上的力本身就直接到肩膀上了，顺着你的肩膀就可以直接发出来。那你如果再一提肩，你是不是就把这两边的这个劲力拉断了，对不对？劲本来正好到这儿，然后你把肩膀往上一提，你看到没有？这个劲力的长短是不是就变长了？本身就直接到这儿，这儿就是终点，然后你把终点拉到了脖子下面，是不是就让我们的这个劲儿从腰到胸这个位置就脱节了？脱节之后剩什么了？只剩你的肩膀在领着你的手在来回乱转，然后就形成了什么呢？劲儿从肩膀主动一提，提到手肘，然后手肘再去这样甩个圆就出来了。所以说你这个力量就是没有到达手腕，手腕不够灵活，看到了没有？你就走不出来这种领圆的一个动作。所以说这就是我们对于腰胯不理解的一个主要原因，从而体现到了你的手上，让人整个看着你的这个拳打出来都是一种来回上下去扭动、蠕动的一种感觉。所以我们放下来立身中正自然的时候，看松，你身体是没有任何的蠕动感，然后再捧。好，这个时候老家一路子动了，松右胯，当走后弧，重心左移，摆右脚脚尖。然后到这个位置，腰当螺旋，当走后弧，看到没有？然后再捧出去，是不是一样的道理？然后到这儿，看稍微一领，为什么要领？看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一个右胯相合，同时领左胯相合的动作？到这儿又一个易错点出来了。这一节课老师们给大家讲都是重点啊。我们在提膝的时候，很多老师说，哎，以腰当胯提膝，腰当胯提膝。他这句话突出的是一个什么样的重点？他说的是胸腰折叠。同学们看，胸腔和腹腔的这种周身丹田相合劲儿，然后把你的腿给它领起来，对不对？那他忽略了一个点，什么点呢？你的右胯在向内相合的时候，你的身体有个啥劲儿？旋转螺旋劲儿，对不对？那你在螺旋的时候，右胯是不是有一个相合劲，对不对？所以说这个过程里面，右胯一相合，再去做胸腰折叠，是不是就是旋转提膝？然后松胯下沉的过程当中，你在开左步的时候，咱们之前讲过，步伐的移动会要带到什么移动？会要带到你的髋关节旋转，你才能移动。因为髋道，你看大家可以看一下移动步子的时候，比方说咱们做前进步提膝，看到没有？前进步看哪先转？是不是胯先转，然后移动重心，合胯又转领回来，然后再上步，看到没有？都是胯先动，再移动过来。我们在移动步伐的时候都是髋转，髋关节发生旋转。所以这里面你看，我们很多老师在练习的时候，一说开步，一弯腰一撅屁股，然后把身体再立直，那这个地方就错到哪？髋没转，所以你的前脚和你的双手形成不了一个对拉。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是不是就要做到？你看松右胯的同时，你看下沉的过程当中，注意看髋关节旋转，把你的这个腿推出去。推出去的时候，前脚是不是和你双手上领的双手形成了一个前后对拉劲儿？那你这个时候在开步的时候，是不是就形成了一个立身中正，再放松下沉，然后转换踮脚跟步，双手相合，放松下沉，冲拳提膝，正脚打拳，是不是才能正确的去移动我们的步伐，对吧？所以说这里面就是大家在这一点非常容易做错的地方。腰当胯的运用，它体现不到你的这个位置，总是在你的手上和肩膀上，还有你的脚踝上，在这些地方乱动，那你气如车轮，腰如车轴，这个理论不就完完全全违背了，对不对？腰如车轴，气如车轮，腰如车轴，你的车轴主宰的是啥？主宰的是你的方向不光主宰你转腰发力的方向，也主宰着你开步的方向。身体转，你的步才能出；身体不转，你的步出，你的身体一定是往前栽的。你看，不管怎么样去走，如果说我想往前去走，看到没有？咱们走路是不是都这样？把脚往前一拨，让你的身子往前去栽，对不对？那么很多练拳的老师为啥走路时候很晃？为啥？因为他在用胯走路，看到了没有？用胯走路，左右两边的胯晃，对不对？他在晃，为啥晃？
他的身体就是通过这个胯的很放松，自然给他甩过去了，对不对？所以给人看了好像他走路很晃。这就是为什么很多练太极拳的老师一看，哎，走路跟个臭狗熊一样，那怎么那么晃，对不对？他是在用胯走路，所以这个地方就给老师们说了，你想运动步伐，想让你的身体立身中正的去移动你的步伐，那么你一定是要先旋转你的髋关节，髋关节转了，你的步伐才能应用到正确的地方，对不对？好，那再到这儿，很多老师说，哎，到这儿老师我不会发力了，不会发力，怎么为啥不会发力？因为你在松胯下沉的时候，很多老师是把重心移动到位以后，然后再去翻，再去领出这个手腕，把这个劲儿打出去。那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一下，当我们转到位以后，再去领这个手，你的这个左胯是不是都已经合住了？你的右胯已经打开到位了，那你从哪再来一个劲儿，再去让你的手去进行转？光靠胳膊吗？对不对？那不就成了一个断劲儿了，对不对？光靠烧结劲儿，那也不对。所以说我们在走什么呢？以手领身，转到部位的时候，看啊，注意看，你的右胯还没有完全翻转过来的时候，重心移动到左腿，要翻右胯的同时，然后你的手跟腿是同时上来的。所以这个过程里面，大家明白了怎么去发力。你每次的发力一定是要带有一个当胯的崩弹和翻转，才能出现发力的这样的一个现象。如果你到位，如果你把重心移动到位了，胯也合到位了，那你再去走的这个动作，你看到这儿一发力，是不是只有手，当胯都不带动？所以说错误点在哪？就在于大家在练习的时候，你胯没有给到一个承上启下的一个前提。什么叫承上启下的前提？我要想往前发力，那我手肯定是先到位，对不对？先到位，以手领身。那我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我手想往前发，那我的胯一定要做一个配合，搞一个崩弹，我才能把这个劲儿再给它续到上面，对不对？必须要把这个劲儿给它送出来，你的手才能往前去走。所以手决定的是大致方向，胯崩出来的一瞬间才是你往这个方向发力的一个节奏和点位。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能理解了心架当中的这个金刚捣队它是怎么样发力的，对不对？所以哎，这一下就弄明白了，腰当胯之间的关系，它主宰的不光是我们在练习时身法步伐的一个开合，同时它在开合的过程当中是有一个发力的主导，你的手往前走，那么不可能光靠手去领，这个叫断劲儿，这个叫散，那么靠什么？当胯的一个推动，对不对？当胯的推动，那么根节起，中节推，梢节随，对不对？所以说你跟中节要推动，你的梢节才能随着它的这个劲儿往任何一个方向去走。当然，大家很多人都明白这个道理，但是做的时候不好做。那么就给大家看细节，那这些催的地方都在哪催？都是在当走后弧移动重心。为什么要当走后弧？重心到位了，你再去翻胯，这时还有劲儿。如果说你当走后弧到位了以后，你直接把胯合到这儿，直接就把手领出来了，那你再去领手，是不是就只剩手的劲儿了？所以你要什么呢？留一个余地，这就是为什么太极拳总会讲发气留三，你留了三分劲儿，是干嘛的？这个腿，这个当胯是为了往上绷的，对不对？推着你的手去走，所以这个就是第一个动作的道理。所以你看，每一个动作的细节都会在每一堂课给大家讲的非常细，还是做的不对，找什么原因？多看看回放，看看回放里面是不是涉及到我在讲课的过程当中哪个地方没有用到自己的身上。方法教给大家，剩下的还是要大家去做勤学苦练的一个过程。好，那么到这儿以后，好，哎，下来金刚捣堆杂拳，咱们学了老家一路，正脚杂拳应该都会，对吧？那么来第二个，好，那到这儿是不是越往后讲越简单？松左胯，松右胯，那这个手为什么会向上画一个圆圈，肩膀同时不动？为什么？为什么这样去发力，对不对？因为你的腰当胯左右开合的时候，中间有一个向上的力，开合到正好50%的时候，它会把你往上走，把你往上推着走，对吧？所以说这里，哎，啪出来以后，哎，又是一个，看到没有？为啥手往上领圆？看到了没有？为啥手往上领圆？因为你的胯在开合的过程当中，是不是领着你的手就上来了，对不对？所以来再去摆掌，当走后弧，转腰，然后移重心，再开步，对不对？然后再打开，扣脚尖，再合住，是不是过程里面都是这个道理？那么好，来下一个动作，
我们在做这个交错的时候，很多老师对于这个动作还不理解。为什么不理解？他在做这个时候，他是领一个大圈，你在这儿转什么呀？这个动作它本身的本质，当时给大家讲这个攻防含义的时候，它就不是为了让你在这画这个圈的，对不对？它是为了干嘛？让你走一个向前去走劲儿的一个动作，以你的腕关节为梢节，到这以后，直接把这个劲儿给它送出去。那你这个劲儿是为了干啥？很多老师说，老师你看现在的太极拳推手搭手的时候，这手一搭，那不就是这个动作吗？所以说这是俩手搭在一块的时候，你这个手有一个什么样的动作？有一个往前领腕的动作，对不对？那领腕的动作大指是不是会上领，对吧？两个用法，第一种，你要么以手腕进行一个攻击，打出去，然后往下一带，就给人带下来了；要么你就抓着人家的手掌，一个反关节，一个折腕，一带就下来了。所以说很多老师我一直不理解的是，给我发的视频，我总会说老师你再把你这个劲儿走的这个腰裆胯再去明显一点，然后它就明显成这个样子了，看到了？它不是让你画圈，它是为了让你走近，把劲走出去，把劲走出去，看到了吗？走出来劲儿以后，你才能找到那个动作的重点。所以送出去以后下来合住，看到没有？往下走合住，然后再当走后弧移重心，哎，挤接挤劲儿，再下捋移重心，是不是？所有都是当走后弧点托腕，然后松左胯，以身领手，身体像个拨浪鼓的鼓槌一样，领着手打开合住，扣脚尖，点脚跟部，下沉按掌，对吧？然后单边颠起，提膝开步，然后左右打，然后后边你看，这不是越来越简单？合左胯，当走后弧，拉下来，起，送拳，棒，左侧发力。有的老师说这个地方不会发力，这个地方不会发力，你找一下自己。如果说老师在家里边以前体验过这种平房生活的时候，就是往外泼水，对不对？往外泼水的时候，你光拿胳膊泼，你那个水是不能打成一个片儿。你看很多在住过平房的老师喜欢往自己门口洒水，那这个水在洒的时候是不是唰铺了一个平面，然后啪拍在地上，对不对？那你想让你的这个力量走出来这种类似于泼水的感觉，你是拿什么在泼？腰嘛，对不对？这个地方呢，给大家讲一个重点的地方，我们在进行转动自己的腰裆发力的过程，一定要记住，我们要进行胯和腰同时的一个翻转。有的老师喜欢发力的时候怎么呢？光转腰椎，胯不动啊，胯停到这儿，然后腰这样去发力。咱们的腰椎啊，满共就跟你的腕把粗，就跟你的手腕小臂这么粗。你以为他的骨头很硬，但很多老师会伤着哪？都是先伤着腰，腰间盘突出和腰关节就是腰椎错位，都是这样子拧出来的，拧着拧着把自己拧坏了。胯不动，胯不动的时候，你的腰就往这边转。你看这两边是不是形成了一种拧的力量？这好多老师说这算是一个拧缠劲儿，这什么拧缠劲儿？这就不属于拧缠劲儿，这属于自残劲儿，知道吧？这是单纯的就是为了伤害自己身体。所以说我们要走的时候，想要发力怎么做？还是一样，转髋，这个力量是不是和你的腰椎就形成了一个整体？形成了一个整体。很多老师会在公开课上问老师什么是整劲儿，对不对？最明显的、最简单的给大家的解释都是，当你的攻防含义和你的攻防目标以及你的发力方向都是一致的时候，你的身体做了一个整体向同一方向发力的动作，这个就叫做整，对吧？那如果什么叫不整？那就是刚才给大家说的，你光拿腰椎在这转，胯不动，这也能产生崩弹，但是你能崩几年，对不对？你的腰就这么细，你能崩几年，它才能崩？它再崩几年，你的腰的这个神经和韧带都崩了，干不动了，所以说都没有劲儿了，你就崩不出来了。所以说你要拿胯去动，看这样的发力，又脆又整又有劲儿。所以说腰椎才有多少？这个过程大家明白了吗？所以说走过来以后，移动重心到了，胯是不是本身就是朝向于因为当走后弧朝向于右侧前方，对不对？那你在这个过程当中看好，拧裆转腰，这个劲儿是不是就出来了？然后打完以后再过来，再正步，看胯是不是又到了左前方？再去拧腰旋胯，
力量是不是又出来了？对不对？所以说靠的是啥？胯的拧动，腰的旋转，手臂的放松，然后把这个力量打出来，这边对不对？所以说老师们要注意这一点，并不是说老师我年龄大了我发不出来，这跟年龄大没有关系。年龄大应该你的那个功力应该是更深才对。所以说我们做错的地方就是在于用腰椎，没有用这个胯去带。好，那到最后啪啪这两下一个沉，沉的时候看啊，打到这儿以后右胯合住了，看到没有？想要发力怎么做？转胯，转胯，对不对？所以说每次的发力啊，先打里边这只手，给大家为了体现这个转胯看，转到这儿以后看好，下沉转胯，下沉再转胯，看到没有？都是胯在转，发力，发完力收腿，然后变掌起身，然后再回来，啪，再去发力。那么到这儿了，又有老师说，老师那这种正步身体怎么发？正步的双正脚的脚步力要怎么发？双正脚的正脚的这种发力啊，从正面看一下，它这样的一种发力，看好，我们借助的是啥？看到了没有？还是当胯的拧转。我们在跳跃的时候，到这儿两个脚分开的角度是不是比较小，对吧？那当我们去旋转的时候，看到没有？腰当胯的拧带，腰当胯的拧带，这个过程里边是不是产生了一种向外的离心力？就像，我手里拿了个绳子，绳子上拴了一个小球在那甩，对不对？但是这个情况呢，是你拿了你是一个整体，然后甩着两根绳子的那个球，这样在两个球本来耷拉在这儿，但是在你甩的时候，唰就给它撑张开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你的腿是不是向两侧去分开去打开，对吧？那这个时候你在分开的过程里运用了什么？你的这个球想象成是两个腿，你在甩的过程当中，它的步伐打开，它是不是就会产生一种离心力？离心力，脚离地了，然后你的身体是不是就会向下沉坠？所以瞬间离地并不是我们跳出来的，而是靠什么呢？转出来的，转出来的。所以说这个地方怎么发？转哪？宽，对不对？所以这些发力的地方都有一个统一点，什么统一点？宽转，宽转。转完以后，好，然后收拳冲，当走后弧蓄力发护心拳。护心拳怎么发？老家一路怎么发，他就怎么发；老家二路怎么发，他就怎么发。旋腰转胯，把护心拳发出来，然后双手相合收步到这儿，然后领，下沉再起，跳出来，领再下再走，楔形。所以这些动作，它们的统一点都是啥？宽带，楔形打开，没有什么重点。然后到这儿领，好，这个地方那天给大家讲了很长时间，叫什么劲儿？叫做胸腰折叠的一种翻浪劲儿。再给大家说一下这个翻浪劲儿的东西。这个翻浪劲儿呢，是一个比较神奇而且比较复杂的一个劲儿，就是给大家举一个什么例子呢？就是关于我们在学习太极拳的过程里边，很多老师都会说咱们胸腰折叠这种运转像模仿蛆虫之动，但是咱们看到过八极拳的老师，对不对？八极拳的老师叫做跺地上劲儿，一跺，然后劲就往上走，对不对？我们从两个方面给大家去讲这个劲力怎么去发。第一个，我们在下沉的过程当中，不管你是松胯下沉好，还是正脚下沉也好，力的作用是相互的。你在打到地面的这一瞬间，地面会反上来给你一个相等的力，然后让你去借助这个相等的力量给你往外去发劲儿。所以说，为什么有的拳术跺地特别狠？那么给大家就是这样说，你跺地越狠，你正脚震得越狠，那么你这一下发出的力就越大。为啥？因为你给的力大，它反上来的力也大，对不对？但是这样子的话，还是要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很多老师说正脚不会伤膝盖，在这儿我给大家说一下，正脚它肯定是会对膝盖有震荡，只是看你的身体通过练习以后，你的肌肉包裹性有多强，身体的这种气息的支撑感有多强，才能保护好你的膝盖。如果没有那个前提的身体素质，你去很用劲儿，一震脚把劲儿往上去走，那么你的膝关节会在这一瞬间经历一个非常痛苦的一个对撞，所以会很疼，久而久之膝盖就坏了。所以说我们在这儿
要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你在震脚的时候，结合自己的身体能承受的这个情况去进行发力。所以还是那句话，人现在还是一个普通的肉体和躯体，肉体凡胎。在我们就是说一个玄学的话，在成仙之前，在成为大罗金仙之前，你没有那种金刚护体的身体，还是不要去造，还是不要去那样去造自己的身体，保护它，养护它，对不对？所以呢，这儿第一个给大家说了一个动作，就是当我们在震脚的时候，你的力量会往上走，对不对？那么震脚的这一下力量往上走的过程里面，我的力量是一个相对的直线。那么换个想法，我怎么样让它跺脚的这个力传到我的手上？胸腰折叠，怎么折叠？腰当胯子，你看到没有？迅速的一个松沉，地如车轮，腰如车轴。还是那句话，腰如车轴。腰是你整体发力方向的一个主宰，主宰于腰，对不对？力起于地，行于腿，主宰于腰。那么你的腰就是主宰你力量的一个方向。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你打完这个双领圆以后，发力的过程看到没有？为什么有一个煞腰？这个动作叫煞腰压肘拳。那么我们在煞腰的过程当中，斜行起，砰！你这煞腰的过程里面，是不是就将你的这个震脚的这个动作，通过力量的折叠和转换，一下把劲儿推到你的手上了？所以看，是不是还是靠你的腰当胯折叠，对不对？靠这个地方的一个迅速的翻转。所以很多老师在这儿说发不出来，为什么发不出来？就是因为我们的胸腰折叠没有练好，练好了你就发出来了。给大家做一个我见到的最常见的发力表现啊，就是你这个不叫煞腰压轴拳，你这个力量没有发出来，你这个叫砸腰压轴拳，整个身体是靠你的重心偏，摔到一个方向。那这个时候大家可以想一下，如果你这样做1次2次也好，3次10次也好，那么久而久之，你的这个腿看好没有缓冲，发现了吗？你在这里在震的时候看到没有？没有缓冲，也就是说你每一次这样的一个砸脚震脚，你的力量都是直冲冲的顶在你的半月板和髌骨上，所以说会不会伤腿？会，肯定会伤腿。所以我们要怎么做？折叠，通过翻浪的一种折叠，把力量从这儿上，但是这样子滚动出来，你就完好的把这个力量给它卸掉了。那你依靠的是什么？对不对？所以说，老师们多去体悟，多去体悟，因为这个我只能给你讲到明白到这个前提了，再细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再细了。所以说，老师们把这儿弄明白。然后到最后这个动作打完以后，好，领手转身开步扫腿，一样的道理，看胯的一个翻转，右手上撑，左手下按，腰当胯的旋转，然后再转，是不是都是和刚才咱们讲的双震脚是一个道理，对不对？所以你看到这儿以后，好，开手和到这儿旋转，然后棒，然后走，这边都是之前讲的理论是一样的，看到没有？都是一样的。移动心看到没有？先蓄劲儿，腰当胯朝右，棒劈出来，走，翻，同样的道理，翻，翻，看到这个地方转，转，对不对？这一段的动作全都是这样的一个原理在运转，是不是？所以说我们在这儿给大家去讲的腰当胯的运转和发力的方法，是不是就能涵盖了后边的大部分的动作？稍等一下，老师。好，来，现在是不是大家就能明白了解了更多了，对不对？所以说这些东西难不难？它并不是很难。打完挨怕延手拱拳，然后转身背部摇篮肘，来，换个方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太远了。好，延手拱拳结束以后，啪一收一起跳，然后碰，然后寻手转，棒棒，再转。然后收高探马，再打开，看不见了，
在高探马打开，看到没有？全都是以髋在带，折叠好以后，转身收腿，然后收完1棒，2棒，3棒，然后转身发力，然后走1啪2啪，看到没有？哦，对，这个地方给大家再强调一下，我们在促步发力的时候，很多老师对于促步发力这个动作好像有点迷惑。很多老师说，老师这儿我还能理解，这是盾步发力，棒，盾步发力。当时也给大家讲，你可以发2个嘛，你可以2个力量连着发，哒哒哒哒，这2个力量都可以发。那么转身的这个白蛇吐信，很多老师不会发了，很多老师认为这个促步发力不太好发。好，大家这个看一下，开左步的时候，右胯放松下沉。那么你在翻右胯的过程当中，不要光去想着右腿怎么蹬，把这个劲儿去给它穿出来。你要再想一个东西，太极拳是2个方面，对不对？什么方面？阴阳，对不对？那么当我们右腿在蹬转的过程当中，你的左胯是不是产生一个相合，对不对？我们不光要只有这个髋胯上面的蹬脚的力，很多老师就一蹬大，蹬大，蹬大，所以你的身体会产生什么样？就是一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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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往上发力，对不对？换一种思想，如果你去蹬腿，那我们的力就形成了直线。太极拳讲究什么话？没有直线，没有平面。那么我们需要怎么做呢？看到了没有？注意看，你的右腿的蹬出来的方向是往前，那么你左胯会有一个合，你的促步就在这一瞬间形成了一个右胯与左胯进行阴阳结合调和的一个过程。你看出来以后，看到了没有？开，你的身体是不是就不会再往上一撅一撅的走了？所以靠什么？还是这儿。所以老师们发现了没有？心架2度当中，也就只有前5个动作，起势、金刚导致、揽扎、一六风四臂单边，前5个动作要告诉你腰当胯的运转，后边的心架动作是不是全都是要跟你说我们发力的时候怎么发？髋带腰，腰在带肩，肩在催肘，肘在带手，肘在催手。所以说我们在运劲儿的过程当中，如何让它不断？你得把这儿转起来，这儿转起来。咱们经常给大家去讲，你的盆骨像是一盆水一样，你端平，你不能往前倒，不能往后倒，左右两边也不能倾倒。那么你要知道，你这个水在里边抱着的同时，如果你在水平方向发生转动，想想你身体的内在，比方说你这个水就是你的身体的内脏，那当我们在转的时候，一旦外形发生转动的时候，那你里边的水跟随着这个盆也是在向的一个方向转。那当你这个盆子猛一下停了，那水会在盆里发生一个什么样的情况？漩涡，对不对？所以太极拳里面所说的外似处女，内在金刚，外静若处子，内波涛汹涌，动若脱兔。为什么要这么说？因为你外在的表现停的时候，你内在的劲力还在往前去送，所以说我们会发生一个弹抖。那么你想让这个盆子转起来的前提是啥？那么去找一个关系，你的盆儿就相当于是你的盆骨，那么你的水就相当于是你的腰腹。所以这个时候你的盆儿只有才先转起来了，你的盆里的水才能把它那个水的那种沉重感还有那种流动感去加到你的内在里头，让你把力量发出去。所以我们要找的什么感觉？它不是一个光拿水在那转，光拿水就相当于说你把手放到水里边在那拨弄它，让它产生漩涡。那大家可以看到，当你盆放到地上的时候，你不管怎么转这个水，盆是不会动的。那当你盆一动，你的这个水是不是唰一个窝就起来了？所以说力量的先后和递进关系，大家不就一下通过这一个盆一个水的关系理解到了，是吧？所以说不要着急去牵动你的内气去催动你的外形，在发力的过程当中，外形和内气它不是分开的，而是同时的。胯一转，腰再转，腰一转，腰转了以后，这盆水它不是转一下就停了，而是它又有惯性，接着转，所以你的气才能放得更远更长，劲也能放得更远更长。这就是它发力的一个原理。很多老师一直在追求老架一路里面的这个以意领气，以气运身，对不对？气息先到，手再到。
那么咱们在练二路的时候，为啥要叫以手领身，对不对？不再是以身领手。这个时候你的气息和外形就要形成一个什么样的呢？同时道，同时道，知道吧？分3个阶段嘛，对不对？以外形牵动内气，内气与外形相合，然后第3个是以内气催动外形，对不对？那这个3个阶段是建立在什么样的基础上？你动作很慢，你动作很慢，可以很缓慢的去到这个情况，是吧？那如果你快的时候，你就要朝着一个方向进行发力，进行攻击的时候，你还在那想着我的气啊，还没用到我的手掌上，还没到我的指尖的，我都不能发这个动作。那当你把这个白蛇吐信打出来的时候，你身上不知道已经挨多少下了，对不对？所以身法的速度到最后，你的这个动作以手领身，它会形成一个动作和气息一个整体的情况，就不再是内气催外形了，反而是内气与外形形成相结合，就形成阴阳相结合的一个情况。所以说大家能理解发力的形式了，以及大家在练习的过程当中前5个动作的腰当胯转换。所以这些内容就是这么简单。对于大家来说可能不太简单，就是理解起来的话，现在全理明白了。那缺的是啥？缺的就是练。好，那么下面留下来这个15分钟，来让大家提这些问题，然后对于你在练拳的时候有什么关于我们在进行练拳的过程里边有不懂的地方练不出来的地方，好吧？先给大家提问题。然后这个立和老师问刘老师如何训练发力方法，然后这个地方呢，我给大家说一下，就是发力方法，这样给大家，可能大家有的人会不赞同，为什么？因为咱们在练习发力的时候，很多老师就是一直在注重内在，说你的发力才能练出来。这样给大家解释一下，如果你想训练发力，那么起码你得要锻炼2个地方。第一种，你筋骨的强度是你发力的一个核心，是你的整体的一个结构，对不对？那么第二个就是我们肌肉的一个结构，我们得要达到这2者相互统一，才能形成一个好的发力。那么你想训练发力，怎么去训练？第一个方法就是我们要去做到肌肉的一个强劲。但是一定要记住，不是像健身房一样撸铁的那种肌肉，而是非常灵活操作的一种肌肉，比如跑步、跳、投，就这些非常能让肌肉变得更加灵活的一种训练才可以，而不是那种撸铁式的这种训练，明白了吧？所以在这儿给大家说，我们在练习发力的几种方式，你可以以单式练习。或者是以这个腰当为主的进行练习，还有一种就是实在不行你每周一早上你看抖音，然后搜索那个太极陈圆圆，看他的抖音号，然后我每周一早上9点到11点，我就在领着大家练发力，怎么练好发力怎么去练习发力的一些器材，然后准备一根弹力带和一个哑铃盘子。你就能训练太极拳当中大部分的发力动作。就是这样。如何训练发力？方法动作有很多，在这儿的话，我比较喜欢借助器械，因为这样上攻上的更快。很多老师对于这个用器械有一个这种叫什么好像有一种排外的感觉，就是说，太极拳本身就是靠自己身体一种锻炼，你为什么要用器械，对不对？器械这个东西，大家可以想象，就和咱们用的这个兵器是一样的，刀枪剑棍，然后以及咱们的缠丝棒以及13杆，其实这些东西也是练习身体的一种器械，只是它的训练模式带有攻击性。缠丝棒没有，缠丝棒没有攻击性。那我教大家用的说弹力带和哑铃片，它们也就相当于说是像类似于我们的器械一样，没有攻击性的器械。所以它是对于练身体的一种东西，不是让大家进行一个攻防含义的一个器械，明白了吧？所以锻炼是一方面，选择器械借助外力也是一方面。因为现在生活条件好了，以前老师们不这么练是因为没有条件，现在咱们有条件了，就要用这个更好的条件去进行训练，效果会更好，对不对？你看现在的运动员和以前的运动员，你像第1届奥运会的时候，100米跑了13秒、14秒。那现在的运动员，你看亚洲飞人苏炳添9秒83，啥概念，对不对？这不就是训练方法变得更科学，训练器械变得更多样，是吧？
好了，老师们开始提问题吧。看对于练习新架的过程里面还有什么问题？老师们是不会打字儿还是怎么回事？可以，就是大家可以打开自己的那个问问题的那个栏儿，然后长按空格键，然后说话也能去转换成文字，然后进行提问。你看到没有？这都不是铁粉儿。然后那人一说回答问题的时候，人就掉的差不多了。你问问题嘛，老师们，你一问问题，那你得到的知识不就更多了吗？对不对？好，老师们有问题没有？咱们在这个直播间里面尽量跟大家产生一个互动，然后通过你问我答的形式，或者是大家在练拳时候出现了一些什么样的这个困难，然后咱们及时的在群里面，不是在及时的群里面也好，在这个直播间也好，然后帮大家去进行一个解答。好，然后立和老师的这个发力方法回答完了，然后下面还有没有老师问别的问题？好，在等大家的问题哦，是不是正在打字？关于新架二路的一系列的问题都可以问，咱们学过的，你对练习的这个地方产生的问题都可以问。如果老师们不问的话，你们是不是就是属于没有问题了？没有问题了，那在微信里边再艾特我，你说我是给你回答还是不回答？快，老师们快提提问题，提提问题，有什么对于训练上的问题，对于我们不理解的地方，不要光潜水。现在我在这儿看了189个人在线，303人次，这么多人就连一个新加入的问题都没有，太可怕了吧？我都讲的这么细致吗？190个人，190位老师对于新架都没有问题，是吧？再给大家2分钟的时间，如果没有的话，我就给大家去讲一些别的内容，讲一些别的内容，然后把这一节课给大家充实充实。好，还是一样的，就是每周的周四晚上给大家7点到8点给大家带来的这个新架二路的一个课程讲解。那么今天呢是做了一个课程的总复习，如果老师们来的晚的话没看到的，可以去看一下回放，然后有什么问题的可以在群里直接艾特我，让我进行回答。我的那个微信呢是已经加满了，然后没有办法再添加任何的老师了，所以说咱们能在群里艾特我以后，把你的问题打出来，或者是发一段你最近的练习的小节，对于尤其是你练习的时候感觉最有问题的小节发过来，不要一发一大段，你从起始看到你的新加入结束，我也没有办法去跟你说，问题太多了，不知道该怎么说，所以一小节一小节的给大家去讲。好，那么这个过程当中呢，有老师们会遇到问题，都可以去询问。如果老师有喜欢我的上课方式的话，可以去订购我的这个新架二路的课程。这个课程呢，暂时才讲了一半，还有后面的一半也很精彩的地方，裹边啦、收头式啦、黄龙三角水啦等等这些动作还没有讲到，所以说老师们如果有意向的话，可以订购我的这个新架二路的一个课程。我是从更科学的角度和人体的运动生理以及人体的运动训练来告诉大家如何在练拳的时候有更好的身体控制，还有你在开发发力的时候用的是哪些地方，让大家能听明白，能理解好太极拳。对于太极拳的这个东西，不再是云里雾里的，总是被气息啊、意啊这些东西弄得来来回回，怎么悟也悟不明白。所以在我这里呢，基本上都能把这些问题给大家解决清楚。你的力量的来源是哪里？力量来源的理由是什么？怎么样去做好这个发力？如何训练？这样才能练好你的发力？更加科学，结合人体的训练，结合人体的生理，结合人体的力学，来告诉大家太极拳是一个多么科学的东西。好，那么如果这个过程当中大家没有问题的话，好，那我就开始给大家分享一些别的内容了。别的内容，好，那么大家也不给我一个话题，那我就想起什么讲什么了。最后的5分钟给大家去进行一个小结，进行一个小结。好，来，我们把这个4个套路的这个分别的区别和4个套路的一个体系给大家去简单说一下。首先从老家一路给大家去简单说一下，老家一路呢，它属于
一个太极拳初学者的一个敲门砖，这也是很多老师都听过的。而且很多老师也听过陈正雷老师讲的一段话，说练太极拳就像上学一样，小初中，小初中，然后高大，高大，然后在博士，在博士后、博士导师，就等等等等，像上学一样，然后没有尽头，也没有最高最厉害，只有不停向前的一种研究。那么在这儿呢，我通过我的观点给大家讲解一下对于太极拳的理解。那么太极拳呢，不管是老加一、老加二、新加一、新加二这4个套路里面，他们都是遵循的一种道理，人体的肌肉与骨骼和关节之间的一个运用。所以这里呢，给大家说一下，咱们关于人体的运动的时候，给大家说嘛，为什么咱们总会讲腰当发力，对不对？咱们首先从物体的大小来看，你的腕关节这么细，大臂也就再练它也就这么粗了，对不对？脖子这么细，腿这么粗。你的最粗的关节在哪里？最粗的关节在你的中腹核心带脉、小腹丹田这个位置，就是我们以膻中穴往下这一块，你的腰整一块的这个位置，是你身体最粗的，并且力量最大的肌肉组织和骨骼组织。所以说，大家很多人都知道，我们在搬重物的时候，你一搬都是拿腰使劲，腰一用劲，它就抬起来了。但是有很多老师缺乏锻炼，然后腰椎通过我们在搬运重物的时候，没有正确的使用它，来导致了它损伤，腰肌劳损，就是不管大小的损伤都会出现，腰间盘突出啊、腰肌劳损啊，以及神经的一个这种损伤。所以说我们在日常当中训练拳，不管我们是在做老架也好，或者是新架也好，一路二路也好，我们首先要做到的一个前提要求就是说，我们的腰椎在正常环境下训练，它必须要保持一个正直的情况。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是你的腰椎，你的腰椎可以向前弯，也可以向后弯，对不对？那在我们弯折的过程当中，你如果发生旋转，传统武术当中有这些涮腰的动作，对不对？它是为了锻炼你腰关节的灵活，它不需要你在这样涮的时候力量又很大，对不对？但是我们在练功的过程里面，如果一旦形成了这种弯折，在进行去力量蹬转的时候，你的劲儿就发生什么呢？就发生一个蹬转方向的位移。比方说你的蹬腿是往前走，对不对？我们的斜行保证斜中寓正，是这样的一个旋转。那么很多老师蹬转出来以后是这样的一个旋转，拱过来的。那么在你蹬转的过程当中，你的所有的蹬腿的劲儿是不是就顶在了你的腰椎上？所以在这个过程里边，你再去把这个手尽力再放到你的胳膊上，相当于说你的劲儿已经断在了你的胯关节和你的肩关节上了。因为你看你到这儿以后，你的肩领它和你的身子已经没有什么关系了，相当于说是你拿你的身子拱起来，所以这个过程里面会产生断劲儿。那么从尽力的角度来讲的话，我们的腰如果不立直，你的力量发不出来，然后同时还会损伤到你的腰肢。那么从另一方面来讲，我们如何才能利用好自己的腰？还是刚才给大家说的那一个点，我们在利用腰的过程呢，一定要记住腰和髋，你的两侧的这个腿骨最外边的这个大骨头，这是我们的髋。我们的髋在旋转的过程当中，你看髋可以主动转，腰不转，然后腰可以主动转，髋不转，然后胸椎也可以主动转，腰不转。那这个过程里面，咱们发现了一个什么问题？人呀是一节一节的。太极拳经常会有老师说上下九节进，节节贯穿。那么我们贯穿的一个正确顺序是什么？大家都听过力起于地，行于腿，主宰于腰，发于四梢，这句话都已经很稀松平常了。那么给大家就这样说，我们所有起的力量，力起于地，都是建立在什么前提下？在于我们练套路的基础上。如果我们真正的把这个太极拳运用到活灵活用的时候，那么我们在进行身法的运转，看到没有，都已经不再是蹬腿了，而是靠什么？靠拧胯、旋胯、转胯，把你的胯这个位置发生拧转以后，你的腰随着你髋胯的拧转继续转，然后把力量放到更长更远的地方，最后再形成你的这个胸背的一种小幅度的一个开合，然后才能让你的力量更加贯穿的打到一个远处的方向，或者是打到你想要的位置。所以我们的九节劲练到最后，如果说我们练好了最底层的根节劲儿，最底层的根节劲儿，大家也听过，陈斌老师也讲过，陈正雷老师也讲过。
他们在讲这个内容的时候都说了，练有千斤力，发14两功，对不对？千斤力练的是哪？练的是我们的腿。不管你怎么去发力，比方说你的身体在这样，重心放到右腿了，你在这样的一个前提下，你一样可以去发力。练到这种情况，一样就可以去发力，而且根节站得很稳。不管你是一个什么样的身体状态，都可以去发力。这个情况下才是我们真正的练到了太极拳所说的这种练有千斤力的一种情况。我们的所有的千斤劲儿都是在往下坠，那么你所有的往下坠，坠到你的两条腿上以后，就代表着我们的根节很平稳，而且扎地很深，剩下的就只靠我们的中盘去进行拧带，然后梢节进行发力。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现代搏击的形式其实都是传统武术的一种演变，是不是所有的能打出好的力量的拳手，包括好成绩的拳手，在打击完之后，都是在拿这个髋，都是拿髋进行一个旋转去打击，已经不再像是大家所常见的好蹬腿转胯出拳，已经很少有再去用蹬腿了，对不对？所以说这就告诉大家，我们练拳的时候，最后的要的结果就是不管是传统武术还好，还是现代武术也好，你想要的结果是啥？两个方面嘛，第一个养生，第二个技击，对不对？养生的话，老师们就是按照太极拳当中结合的中医养生学、道家气功学，然后去进行呼吸的养，身体的筋骨拔抻的养。那么练习技击的老师，那一定要去理解到，不管你是搏击也好，还是摔跤柔道也好，那么你首先要知道的，太极拳让你练的立沉脚底，腰当灵活，以胯为轴去进行旋转。那么这个要求就是我们太极拳告诉我们的要求。大家练习太极拳的时候，要把太极拳当成一个有容纳、有包裹性的一个东西。你可以练完太极拳以后，用太极拳的身体素质和身体的关节灵活性和肌肉灵活性去学习任何一种体育竞技类的运动，但是别的就不行。所以说大家要理解到，太极拳它并不是仅仅是一种拳法，而是带有一种包裹性的文化，所以把这个理解到就可以了。好，那么也就是这些内容了。今天给大家带着又完完整整的复习了一遍就是新架2路的一些内容，然后大家在课下的时候再多练一练，然后下一节课呢，咱们再继续讲解新的内容，因为咱们的课程进度了稍微有点快，所以说带着大家再进行一个复习，把复习课，回去好好看看回放，总结的腰当胯的运动以及这个发力的方式，大家好好琢磨明白，然后练到自己身体上，这样咱们的课程内容目的就达到了。好，那么今天的课程内容就到这里，好，各位老师辛苦啦，咱们下周四再见。好，拜拜。